脚往后弹跳。好，这个是简单版的，女生可以做这个，然后就回来跳起来，完成一个动作。我刚刚是分解了，做一个快的。对啊，是这样。一个就这是简单的。进阶版是什么呢？进阶版是往后弹跳，一个回体针起来，再回来跳起来。好，这是完整，然后做快一点。练球的时候，起来，对，跳起来要张开，都可以，只要跳起来就好。就30秒，一直做这个，心脏会飞出去。蹲下去，你的背全部是靠墙，靠墙哦。然后让你的膝盖，不是膝盖，你的大腿跟地面是平行的。然后你这次的合身也要收，核心也要收，就这样撑30秒。这个动作。手大概跟你肩膀同宽嘛，但是请不要不正确动作是强奸地球，大家听得懂什么意思吗？就上面补下去，然后这样，哦，这里的腰马上就报销，报销。对，你做俯卧撑，身体已经直上直下，但是你的核心要用力哦，是直上直下的。哦，那30秒哦，记得是一直做的哦，不是停的哦，就是一直做，不能停，抓一直做，一直做。女生也是这样子吗？哦，没有，这是男生版，女生是跪着，好，女生是跪着。可能做一下就可以。想要翘起来了。对，那没有有分进阶版跟稍微有点难度的。哦，这个是基本版的，就是脚是可以放地上，没关系，你就这样做，你就这样做。那稍微高阶一点，把脚勾起来，对不对？就这个，要不要是？以前我们是不是都会抱头？会抱头嘛，对不对？但是不用抱。哦，女孩子其实很简单，男生也是一样，你只要上滑就好，你的手滑到你的膝盖，这样就做到了。超爽。不要做太快哦，做太快没做到。你在做的时候，你的腹肌是完全要用力的，把你的身体感觉上有一条线哦，往上带，不要让你的颈椎是有压力的，你是用你的腹肌把身体往上带。会抖嘞。哦，是完全用腹肌的力量往上带，而且你的呼吸永远记得呼吸不要憋气，你憋气有可能起来你会头晕哦。哦，呼吸是要正常。它是按照你的身形去蹲，其实是你的身体跟你的小腿成平行。你要看我蹲就知道，我一定会超过。它所谓不要超过脚，就是不要过分超，不要过分超过是这样。你其实压力是在你的腰椎，可是也不要过分的往后退，你的压力一样在你的腰椎。我们只要正常的往下蹲就好。你看我们超过脚尖，超过啦。可是人体工学我蹲下来这样是舒服的，我哪里酸？我的四头肌跟我的屁股是酸的，我的腰一点都不酸。哦，那矫正还有另外姿势，我教大家怎么矫正。给我一个墙哈，我蹲给大家看哦。去矫正你的深蹲姿势正不正确？你们可以试这个姿势，如果不正确，你蹲不下去。就是你蹲下去的时候呢，手放中间哦。你如果膝盖往前，你就顶住了啊。那如果整个膝盖不往前，就头去敲到。哦，你们可以回家试试看，它这个是完全矫正你深蹲的姿势。你蹲下去，你这样就是完全你的重心坐在你的脚跟，是从股四头肌发力跟你的臀肌发力。简单的就是像我脚这样子，大概呈90度，女生可以试。你所有的力量都在你的三头，就是三头是哪一块？就是后面这一块，后面这一块。下去，上来，30秒就一直做。那男的怎么做呢？脚完全伸直，哦，你的所有的重量就在你的手背了。下去，上来。这不难，真的。肩膀是垂直的，90度，哦，大概跟你的肩膀同宽，脚往后伸，脚打开，哦，不要故意这样，就是往下，就大概稍微撅。那怎么用力呢？请你腹部全部、臀部全部收紧，就这样撑30秒，撑着。我每天这样做，是你连你的标准大腿也全部都要撑着哦，全部都要用力哦。就你会看到全身的肌群要一直平衡，哦，再不行就走路啊，撑着全部用力用走的哦。我看你们跑多久，就30秒，然后
的膝盖有问题呀，你不要往前跨哦，你可以试试看，往后，跟往前不一样哦，往后比较舒服，往后比较舒服。哦，你往前的话，有时候跨太多是你姿势不太正确的时候，你的膝盖会有压力，可是往后你的膝盖力会比较小。我大家可以试试看这个动作，往后。我改过，我觉得往后很多学员他往前我脚可能会痛，可是你往后你会感觉往后比较舒服，对，不会过。对，啊因为有的人他跨步就是膝盖有压力的人，他不太能够做这个动作，但是往后他发现比较舒服一点。侧转，转，你的核心要用力哦，下去，转，有没有注意到脚？下去，脚也要跟着转，不然你转不过去。转，对。好，那这个是往外转的，有另外一个呢是往内转的。下去，往内转的不一样，或者是你可以往外再加往内。好。正撑完之后做侧撑，那一样，肩膀跟你的手肘90度，这里都不要用力。那感觉有一条线从你的侧腰把身体往上拉，全部都用力哦，撑起来。好，一般的就是手放掉就好了。如果你要进阶呢，举手，再进阶举脚，我把身体撑着。可是，一直要保持姿势哦，觉得有线拉着哦。好，做完做另外一边。